中国在美国总统特朗普决定退出伊核协议的情况下，作为“一带一路”倡议的重要部分，开通了与德黑兰的新商业通道，连接了中国与伊朗的新铁路运输线。驻美国各地的巴基斯坦外交官将于5月11日开始面临旅行限制。巴基斯坦驻美国大使阿萨斯·阿哈迈迪·乔杜里向新闻报证实，旅行限制包括在美国签证类别为 A1 和 A2 的高级官员以及他们的家人，包括儿童在内。如果巴基斯坦外交人员需要在规定的25英里外进行旅行时，至少需要提前5天从美国当局获得许可。5月11日，联合国加入世界银行和4个区域开发银行，启动一个计划，将教育经费增加到10亿美元。因为新的数据显示，在接受学校方面教育的差距越来越大，全球约有 2.6 亿儿童未能上学，其中包括1000万难民的子女。如果这种趋势继续下去，2030年之前，全球将有4亿11岁以下儿童不会受到学校方面的教育。在美国总统特朗普于5月8日宣布退出伊核协议后，以色列和伊朗之间的紧张局势出现了史无前例的恶化。以色列和伊朗爆发有史以来最直接的军事对抗行动。法国经济和财政部长布鲁诺·雷梅尔11日呼吁欧盟各国行动起来，应对美国宣布退出伊核协议后，针对伊朗开启新一轮制裁带来的影响，捍卫欧盟企业的权益。伊拉克将举行新一届的国民议会选举，这是2003年伊拉克战争以来举行的第4次大选，也是伊拉克打击极端组织胜利后举行的首次选举。